大米放锅里炒，炒呀炒，炒至变色，放入姜丝，继续炒，炒成这个猫样，放入容器密封好，每天早上来一杯，一周衣服小一号，不小你来打我。秋冬是孩子长高的季节，我家每周给孩子做3次这个汤。裙带菜冷水泡发，一点就可以泡出很多，含钙量是牛奶的10倍。焯好水的排骨倒入砂锅，加葱姜，适量清水，水开再煮15分钟。倒入胡萝卜、玉米和裙带菜，再煮20分钟，加盐调味，最后撒枸杞和葱花即可。给我一个拥抱，一个微笑，这是幸福的味道。给我一首从前的歌谣，时光永不老。给我一个拥抱，一个微笑，这是幸福的味道。温暖就像阳光晒。每次去烧烤店，最馋的就是这块烤鸡翅了。准备我老公的鸡翅膀，双面扎99下，加料酒、生抽，多点烤肉蘸料，这才是好吃的关键。油热放入腌好的鸡翅，小火慢慢煎，煎至两面焦黄熟透就可以开吃了。一口下去，焦香酥脆，简直太满足了。你知道东坡肉怎么做才好吃吗？好多人第一步就做错了。五花肉切成和我老公脸一样的形状，十字切开，冷水下锅，加姜片料酒，焯水捞出备用。锅中放入姜片葱段，再把五花肉放入锅中，放干辣椒，一袋红烧料，一瓶啤酒，加盖小火炖40分钟，香糯软烂，入口即化，喜欢赶紧收藏吧。上次做的麻辣拌火了，今天教你个更简单的做法。先把自己爱吃的宽粉、鱼丸、蔬菜煮8分钟，碗中倒入一袋麻辣香锅调料，热油激出香味，再倒入一大勺麻酱，其余什么都不用放了，搅匀淋在煮好的菜里面，翻拌均匀就可以开吃啦，麻辣鲜香，简直太过瘾了。我希望在你的粉底里找一个哭泣的角落，我希望在你的 Tiffany 像一个粉色的泡沫，希望在你 LV 亚瑟琳和宝格丽，我希望在你的 Burberry， 我希望在你的法拉利。 If I can If I can My If I can If I can。 此时已莺飞草长，爱的人正在路上，我知他风雨兼程，途经日暮不赏，穿越人海，只为与你相拥。此刻已皓月当空，爱的人手捧星光，我知他。